小龙总还没走啊？这么晚了，怎么还没回来、啊？啊、哦，我想趁着大家都走了，把墙再擦一遍。倒也不必干了这么晚。既然都说要做保洁，那就要把活干明白。我们班虽然比较草根，在社会上也没有什么值得让人尊重的地方，但是我们自己要尊重自己，对不对？这段话说的不错。你不是要机会吗？明天不用干保洁了。 早上十点来公司开会，抓住这个机会。真真的、啊。嗯。谢谢小罗总。啊、哎。谢谢小罗总。抓住机会啊，不来虚的那一套。啊。呃，小罗总。嗯、呃，三年前的事情。三年前的事儿，你记了多少，我就记了多少。 一定要让我拿下这一单多吃点伪装自己摆出热情的姿态是假意还装作真心以为没人能看穿你那点小心情，那好吧、啊、就陪你 看谁会先忍不住去摆棋，真是太感谢你给机会的脸我。罗总好，小罗总早啊！哎呦，麻烦您专门在门口等我，实在怪不好意思。您请进。你还知道不好意思？第一天就知道？啊？你以为这是你们的广告公司啊？我一直在盯着你呢。如果再有下次的话，班儿不用来。 不是昨天您说十点吗？北京时间十点零二分。哎，不对呀、啊！你看我手机，肯定是我手机问题。实在不好意思，下次我一定提前到。对不起，啊、小娄总，实在抱歉。找娄、啊、总，嗯，您都到了，对不起啊，我本来想提醒您，您那个表总是调快十分钟，不用这么早下来的。我先准备一下啊。啊啊啊啊 您请进，找这儿坐。把几位一早叫到我们公司，啊，主要是因为这次要对牡丹的几款经典佳料进行广告全案合作公司的招标。各位在座的都是业内最具潜力的广告公司，所以本着公平公正的原则。 我们决定要增加一轮比稿环节。比、嗯，为了表达我们公司的重视，所有的稿件都会由我本人亲自把要比稿了，老大，我就知道没这么简单。楼渊的报复是柳暗花明的，没有尽头的。资本家果然都是翻脸无情的呀。我们是会支付给大家比稿费用的，有问题吗？啊、嗯。 没问题，没有最好。又比稿，还、哎、有完没完了？这果然天下甲方都一样啊，就想让我们每个公司出个设计方案，从中找出最好的点子，东拼西凑，剽窃大家创意。甲方，又比稿，我都没有灵感了。这次比稿呢，有钱。这个甲方是真好，哈哈。 你一说有钱，怎么就有灵感了呢？你临门一脚，拜托了各位。妈妈，你不是要那个艾琳演唱会的年终门票吗？我赞助。试试。你不是想要那个新软件吗？下单，公司报销。还有，你不是嫌咱们公司脏乱差吗？我保证。我我我，波波一个月请一次保洁，全面打扫。 哎，只要这个合同一签，款一打，我请你们去马尔代夫旅游。马尔代夫，马尔代夫，代夫说到做到。马尔代夫，马尔代夫，马尔代夫。哎，马尔可能是个大夫。我说你给他们承诺那么多，是借高利贷了？ 空头支票也是支票，你看看他们多开心！嘿 <laughs>、哎<呦>，嘿，大河向东流啊，天上的星星参北斗啊。这个工作氛围想不发财豆一样，马二代多好，有有啊、心心相印。嗯嗯 圣后啊,啊，该出手时就出手啊，风风火火闯九州啊！该出手时就出手啊！风风火。哎，嗯，你也需要打个鸡血，我给你也换个铃声。哎，还是太年轻啊！骗子<次>！你伪装自己。 摆出热情的姿态是假意，还装作真心，以为没人能看穿你那点小心机。嗯、那好吧，就陪你演到底，看看谁会先忍不住去白棋。真是太感谢你给机会锻炼我的演技。

所以，谁能抢先在大学生的心里树立起自己的品牌，谁就能主导未来的市场。不过，这宣传要点，土到极致便是潮啊！大学生都喜欢新奇和吐槽，语气高大上不如我们反其道而行，我们就亲民低调。想法是挺好，不过不能眼高手低。我要看的是你们的设计。 不是你耍嘴皮子的能力，嗯、重点不够突出，配色奇奇怪怪，细致程度远远达不到我能够认可的标准。好，我们这就改。小龙总，拜拜。乙方守则第七条，甲方总想用最少的钱办最大的事儿，你能做的就是永远 OK。这重点还不够突出，这不写着呢吗？他瞎了吗？他瞎、啊，他。这 哎呦，保证最后一个，最后一个了，拜托拜托。要不再加黄标粗一下？可以可以。啊、哎、不行，我就不允许从我手里走出这么丑的东西。丑？一点也不丑。就算这个字放的再大，这个配色再土，但你那独一无二的气质可以浑然天成。我相信你，更相信你的作品。你说为什么所有甲方都一样、啊？ 这要求大大大大，一点创意都没有，因为他们没有脑子，又缺乏审美，他们就觉得啊大，呃就是突出，这图像的中心注意力，他们懂吗？是说不定人家甲方有自己的想法呢，人家觉得啊我们受众是老年人，太小了看不清，年轻人看不放屁。行，不就是大吗？啊，我给他大，来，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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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都大了吗？啊？ 到到。小罗总，根据您上次提的意见，我们优化了一稿，请您过目。嗯，这不够极致啊。这颜色够吗？再再再改一改，再想一下灵感。灵感不够，我可以加大力度。黄了，这个黄。别别别别动我图，别动我么啊！ 哎，您跟我说说，你们这核心竞争力是什么？不要拿美食诱惑我，坚决不改。说是核心竞争力，那下次是不是该问我差异化是什么了呀？改好了。那你来跟我说说，你们这个设计案跟其他同类型的行业内的有什么差异化吗？马上我们就让您看到我们的。 差异化。哎，你们知道新广告给谁了吗？新广告应该会给家训吧？哎，我听说他们公司帅哥巨多，我认识人，这周约出来咱们吃饭。吃家训？啊？啊我不知道啊。我听朱莉说呀、啊，小楼总对他们的全案特别满意，这不就是内定了吗？哦，啥？ 都内定了，还来折腾我们？哎，<诶 S 1> 想知道什万恶的资本家、啊，我是不是错过了什么？咋啦？啊啊！吃饭了？为什么吃饭了？你突然约帅哥吃饭，关你什么事？有没有美女啊？ 进。楼<去>总，这个是财务部整理出来上半年的报表，您看一下。那没什么事儿，我就先出去了。好。小渊渊，哦，别瘦了啊哎！哎，我说你这现在别搞笔出名气来了，小美女三天差五就往你这儿跑，你这儿别可动了春心啊！ 你你，你现在口味怎么变得这么重？喝美食开始加糖了。你要没什么事儿的话，回你自己的工作岗位了。啊，大家都不忙，就我不忙。咱回来连个吃饭的时间都没有。我说你就一点儿都不想曹雅吗？嗯、啊，我让你整理的客户资料整的好 做兄弟在心中，回头给你。See you。又没过呀？他们到底想要什么呀？现在的问题就是，他们自己也不知道自己要什么。是啊，谁知道他们想要什么呀？我们又不是他肚子里的虫。再说了，就算给笔稿费，那也不能这么折腾我们吧？就是。 要不，我们就做自己想做的，反正伸头也是一刀，缩头也是一刀。再这么下去，我们下个月的水电费又交不上了。哎，牡丹公司这个案子，跟了半个月了，搭进去多少人力物力，就这么陪跑，我不甘心啊！对不起江东父老啊！ 那我们再思考一下定位，媒体组合也再优化一下。你是魔鬼吧？你比他们还多想一步。是我只是觉得，会不会我们从起点上就跟楼总想的不一样？所以不管我们怎么改，都过不了。哎、最后一稿了，说什么也不改了。我也不改了。恩、嗯、啊，楼阿姨想你了。 你休息的时候过来玩啊！有了，嗯嗯，哎呀，这个全糖的真是太好喝了，还是你懂我心意啊！嗯，这软软的是什么？哎呀，这是珍珠啊！嘿，这个有意思，我还以为啊是八宝粥呢。这是年轻人现在最喜欢喝的口味。 叫全家福，里面什么都有。你要不喜欢，下次我给你换一个。嗯，不不不，我觉得挺好的。<laughs> 你们年轻人喜欢的，我都喜欢。<laughs> 新鲜，嗯嗯。哎，嗯，对了，那个广告的方案你们拿下来了吗？哎，是不还叹上气了？你说你，什么事儿还不能跟你娄姨说啊？怎么回事？就是这，这广告方案吧，我们到现在。 都没有做出让小楼总满意的方案。阿姨，你放心，我们一定可以做出来的。我当然放心呢、啊。就是他为什么这么不着急？这都半个月过去了，那他在想什么呢？哎，真别别打扰他，没事的阿姨。我问问贵芬。贵芬啊，哎，那个广告最后定了哪家了呀？我听说楼院内定了家训，你知不知道啊？家训，嗯，是不是那个报价最高的？哦。 这么贵，这臭小子，这不就是个败家子儿吗？哎，那个妈，那个什么那个妈什么妈，你这眼里还有我这个当妈的吗？我看你现在是翅膀硬了。 哎,哎呦呦呦！呦，阿姨，您没事吧、啊不气啊？不生气，我是您儿子，不叫您妈叫。你过来干嘛？站好了。哎，你给我站好了，仔细想想。嗯，爸您看这现在公司运转的也挺好，也没什么大事儿。您是不是听到什么流言蜚语了呀？哼、嗯，我在这待着，运转的挺好，是吧？ 我是不是可以不用出去了呀？当然不是。你给我说清楚了，你为什么要用那个什么训来着？家训。家训最贵的那家，你以为咱们家的钱是大风吹来的呀？妈，我是您龙牡丹的儿子啊，就是给我一百个胆，我也不敢啊。您先别生气，听我慢慢跟您说。这家训的方案啊，确实很年轻，也很时尚，可以帮助我们尽快的吸引一些年轻的客户群体。现阶段确实是他们的方案更胜一筹。 不过您放心，我还没决定一定要用他们。哦，那就好。哼，这个广告做的天花乱坠的，没有用，不如实实在在的把产品的质量弄好。妈，您说的特别对，品质是最重要的。所以说，我们得让更多人了解到我们这么好的品质。俗话不也说了吗？酒香还怕那巷子深呢。所以现在广告宣传非常的重要。比如说这三角吧，他们就是靠着独特的宣传思维，在互联网平台大放异彩。 销量节节攀升，对我们的是步步紧逼。妈，这是您用一瓶瓶、一罐罐的酱料打下来的江山，咱们能不管吗？嗨，就他那偷工减料的酱，能跟我做的比吗？当然不能。所以我们得把失去的市场给抢回来。好家伙，这演技，我甘拜下风。怎么下那咱们也做广告，啊，好好宣传宣传。 没错所以说呀，现阶段我找了几家公司来比稿，谁的想法好，我们就用谁的。大家靠真本事来说话，公平、公开、公正，说不定啊，竞争压力这么大的情况下，我们还能节约一些成本。与其让蚕食公司的这些蛀虫横行，倒不如我们改变一下经营理念。有点道理。 你小子行啊，有主意啊！不过这个改革嘛，那得循序渐进啊。咱们呢，不能一棒子打死，是，一定不能伤了那些老朋友、哎，对对对老合作伙伴的心啊。哎，您说的对吗？您呀、啊，就安安心心的在医院里好好的养病，这其他的事情就交给您儿子就好了。来、哎，石香蕉，这诚信合作的呀，我们一定会留下来。 以后要是公司有什么我不理解的事情，第一时间来请教你。嗯，没事儿，我也就给你提个醒啊。应该的啊，你好好干，加油，看好你啊。嗯。